熊猫，熊猫，小朋友，来一起学习吧。大家好，我叫大海。大家好，我叫小丽。欢迎大家来到好玩的汉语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汉语吧。晚，乌安晚。晚，晚，学习，西约学，西以习，学习，睡觉。狮未睡，鸡傲叫，睡觉。起床，七已起，吃乌昂床，起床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好玩？是的，期待下一次。下一次见，拜拜。